起来到新疆库尔勒德金县咱参拜了我无比尊贵的客人们，欢迎您来到草原新处。我相信这是万能的苍生天有意，让你我相聚在德金县。我代表草原上的人民，给您献上最崇高的礼节。Sevgilerine sakın adı sakın görür.